料理台上业者忙着准备餐点，做吃的几乎少不了瓦斯帮忙加热烹调。尤其碰到天冷旺季，桶中瓦斯需求量大，每天像这样一趟接着一趟班，三四十桶是常态，假日休假来上班更是家常便饭。因为没人送瓦斯，可不是只有没热水澡洗这样简单，关联到的是做生意的店家。一两天而已吧，一个月休一两天，等于是连续工作很多天这样子，对吧？送瓦斯对啊。为此，劳动部特别将桶装瓦斯业纳入适用四周弹性工时，从原本的做七休一放宽到做十四休二，帮忙解套。然而现在却遭到破解，若将两天例假安排在前两周的头两天，另外两天例假安排到后两周的最后两天，中间四天休息日全要劳工加班，就有可能出现连上二十四天班但不违法的情况。二十四天不休息，这工作你会去做？对啊。为什么？健康比较重要，不能彻底去抓吧，去实行这个东西吧。相信会有，还是会有老板把这个做出这种逼出二十四天的这种，还是会有啊。有需要，我的需求也是我要的，公司给我是我需求的，我还是会去做。对此，劳动部证实有此漏洞，但也强调四周弹性工时有严格的限制，除了是指定行业，还需经工会和劳资会议同意，会观察调整。没办法回答，有没有办法？应该没有办法了，因为这个太重了。然而在冠老板还没出现，没有劳工因此爆肝之前，列入四周弹性工时包括现有的餐饮、旅馆、百货、银行、加油站等四十种行业，约200多万的劳工只得自求多福。记者阿公亚妈严静宇台北报道。